魏老师，各位同师兄师姐们，大家晚上好。好。我是第15期的学员王爱花。今晚我要分享的是手脚麻痹的问题。我的手脚麻痹好多年了，7、8年左右。每天早上起来都会麻的，很酸。 很痛的感觉，很难形容这种痛法。看医生，西医他说是我们人体老化的问题，没药医的，痛只能是止痛药。看中医，他说我坐骨神经。 后每天都是很痛的，从早上痛到天亮也是痛的，除了睡觉躺在床上就不痛了，不能站，就是每天忍着。都看很多朋友介绍我去看医生，我什么都试过了，好了2天又会回来。后来我认识长生学是因为妹夫介绍我进来的。 很遗憾，妹夫已经离开了。他一直叫我报名，我还是抱着半信半疑的想来了。那时候他还没过世，他一直叫我去报名，然后我说好考虑。他在病的时候几乎每天都会到调整站去调整。后来我就跟他去，我调了2次，觉得比较舒服了。后来一位师姐，她建议我去报名上课，我也是说好，然后我就报了第15期的。 明天要上课，今天还不想来嘞。我都还没拍照，我也是一直想要来不来那个想法。后来我就想，哎呀，明天睡醒还看怎么样啊？睡醒了我就想来了，我就去拍照哦，就直接来报名。后来上课的第1天，魏老师叫我们静坐。 10分钟，在我静坐的时候，我开始从头麻到脚底，很难忍受，不能做，2分钟都很难忍。可是我还是坚持忍了5分钟，我还停下来一下，继续又做了10分钟。到了第2天。 我是很痛啊，不过还是忍着啊。第2天来也是这样，过了第3天就比较好了，可以忍了那个痛，可以继续做。到了毕业了，我开始在家每天自我调整，我就从3、2的穴位调整，有空就调了。 然后我在做工的时候，每天都会脊椎骨那边很痛很酸，我每天都会这样。我有空我就手放在3、2了。然后我的同事们每次问我为什么你的手一直放在你的脊椎骨那边，我说痛啊，酸啊。他说你这样放会好啊，我说。 会很舒服啦，调的。他说你调什么？我说长生穴啊。他问我什么是长生穴，那时候我还不会回答他们是什么是长生穴。就这样每天自我调整，慢慢就好了。以前麻的时候是从早上麻到晚上，天亮都是这样麻，只有睡觉坐着不麻。 然后我调的时候，时间缩短了，就是早上的时候会麻，到下午它就不麻了。
那我每天就坚持这样的调了，就不知不觉的，我的这个酸麻痛减少很多，我也很开心。那我就很有信心的每天这样3-2的天调了。总之我每天一有空手就是这里调那里调，都是全身有毛病的，不知道什么毛病，医生也没有讲什么毛病的，只是说老化。那我就哪里酸就放哪里啦。会啦，调了整个人很舒服。以前我精神很不好的，我7、8饭吃早餐回来或者午餐回来，我都不能坐着，我一定要躺在沙发几个小时的。真的，那个是真的，很累的感觉，整个人没有精神。后来我可能上了长生学吧，我现在的精神非常好，真的非常好，我每天半夜都不睡觉了，真的，真的，我现在精神真的很好，我不需要吃什么补的，除了酸痛这些。现在我不忙了，我整个的心情真的很不一样。我朋友每个说我，为什么你不会老的？你每年看你还是这样的，他讲。我说，我有上长生节课，我每天有空，我喜欢我就调一下我的美容。调了我也是感觉到我的脸会比较有光亮的感觉。以前我拍照我的脸很黑暗的，真的很黑暗的。现在我拍照了，我觉得我的脸有那种光亮的感觉了，我自己感觉了。不过朋友也是有说，我家里有蛮多人学长生学，在马来西亚。我的弟弟、我的阿姨他们都会学，也是他们先上的，也是他们一直鼓励我来上课，所以我就一直到现在。现在我的妈没了，真的没了。有时候做工时间长了一点，会一点酸嘛，那个是正常的。我自己带着自己跟着自己讲话，这个是正常的现象，不去管了。总之不比以前那个整天的痛，一整天的痛，那个痛真的是，可能你们都无法想象的痛。无法形容的痛。好，我们谢谢爱华师姐的分享。好，我们来跟这个掌声，谢谢她的分享。